车子有很响的异响，车主可能他自己都不知道，有的是跑去维修厂，修车师傅听不出来，还怀疑车主你太敏感啦。其实有个很简单的办法，你可以自己试一下，听一下自己车子是不是有很响的异响，也可以提醒修车师傅试下这个办法。比如这个动平衡的贴块碰到了刹车卡钳，声音很小，厂里的小师傅听不出来，连我都听了半天。车主他坚持说一定有响声。我的办法就是找一个路边有围墙的路段，打开车窗慢慢跑过去，或者到地下停车场按着墙壁去开一段。原理很简单呐，围墙和墙壁会让车外的声音反射回来，小的声音你打开窗户也能听到。学会了没有？打开车窗找有围墙的路段，实在没有到地下室沿着墙壁跑一下。车子很多很小的异响，其实影响也不大，但是有一种影响是很大的哈，也就比较难发现的，就是发动机轻微的爆震。当你上坡用力的时候，会出现比较清脆的金属敲击声，咔咔或者哒哒的声音。有的发动机出现爆震很久了，车主他没发现呐，这个一般是踩油门提速的时候它容易出现，代表发动机工作不正常了。像这种平时比较难发现的小异响，你用我说的这个办法，基本上试一次就发现了。很多底盘的小异响，还有发动机的小异响，平时开车你根本也不会察觉，用这个办法就明显很多了。这个办法零成本，也非常的好用。一般不关注我的人，我都舍不得告诉你哈。厂里的小师傅都说我耳朵好，他们试车听不出来，但我一试就发现了。其实用的就是这一招。好了，用车修车问题，记得关注黄师傅。